大梦。哎。因为梦见你离开，走喽，打鱼去喽。我从哭泣中醒来，看夜风吹过窗台，你能否感受我的爱？等到老去那一天，你是否还在我身边？那些誓言谎言，随往事慢慢飘散。多少人曾爱慕你年轻时的容颜，可以。可是谁愿承受岁月无情的变迁？多少人曾在你生命中来了又还，可知一生有你我能。然后我给你拿了我们良品的卤烤鸭，我那个盒子丢了。对，之前我也给你拿过这个。知道。你身上痛，现在你可以擦点这个马膏，一会儿我告诉你怎么用。来坐。好，坐。这个都是我家人，你坐好。好。来，下次自己拿登记出来坐。哦，登记。行，我。对，自己拿。这个是敏敏的爸爸，这个是我妈妈，然后这个是敏敏的奶奶，这个是我的外公，说了很多年过来看你。你爸爸没来？我爸爸没有，他在上班。上班。对。那个是敏敏的妈妈。对。说了很多次，我说过来看你啊，之前一直都没有时间，我也刚刚才回来啊，之前一直在非洲。完了。这个手是痛风吗？不知道他怎么样，他说这个颈椎影响了。颈椎影响了，你到时候拿着这个马膏，去擦。这个马膏就是你哪里不舒服之后，这个是那个德国进口的。对，到时候你就拿着这个马膏擦。你哪里不舒服？这个手指关节。你就这么擦，擦了之后你就这么，反正你就捏一下。哦呀，这个肿啊。你就这么擦，擦了它会发烫的。不用。这个你要拿着。不用。这个也是我们的一个风俗。哎呀，这不用。不，这个你一定要拿着。这是我们的一个风俗，我们全家人走了。我有钱就没事。这个你一定要收下。这个是我的一个小心意啊。你收着，你到时候去自己买点好吃的。到时候你有什么随时，后面我就去国外了，我下个月我就出去了。到时候你随时给我发微信、电话打过。可以。有什么问题你不要怕麻烦，你直接跟我说。比如说我走到哪个地方你需要，比如说那个埃及老虎贴这些，你跟我讲，我到时候我就给你寄。来，这边给大爷爷亲一个，我们就走了。哎呀，来，亲大爷爷。跟大爷爷说再见。拜拜，陆哥。再见，你说我们走了。啊，保重身体。好。保重身体。好，拜拜。